哈喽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白神。今天我们来看 X 世代动画第45集速看解说。不得不说，这集感情渲染真的蛮到位的，非常推荐各位去看看原片。那我们正片开始。今日，一个充满斗志的热血男儿来到 X 城市，他正好碰上了业余选手杯，优胜者则可以和现任职业陀螺手进行挑战赛。男孩使用的陀螺为苍穹龙神，在这个业余竞技场里，完全没有任何人能对他造成威胁，不费吹灰之力就进到了决赛。战斗的过程中，男孩眼里闪过库洛姆的画面，因为那个男人是他所崇拜的陀螺手。随着龙神的极限冲击成功击飞对手，也宣告男孩成功赢得了业余杯优胜。获胜宣言里，男孩告诉会场的所有人，龙宫库洛姆是自己最憧憬的选手，未来也想以他为目标前进。紧接下来就是要进行业余与职业选手的特别表演赛，对战对手为方正联合队的十三将。即使面对的是职业选手，男孩仍然没有一丝畏惧，但很快他就发现事情并不是他想的这么简单了。不论苍穹龙神如何进攻，都无法撼动伫立于场中的坚实白朗峰，反倒是对方稍微认真起来，龙神就被下压至爆裂。这次的惨败对他造成不小的打击，但也使他立下了今后绝不再输的誓言。在这周，他持续以业余选手的身份赢得多次优胜，至今已经累积了200连胜。使用的陀螺是 X 铁塔冠军龙宫库洛姆的爱姬苍穹龙神，他最敬仰的选手当然就是库洛姆。在某次业余赛中拿下胜利之后，一位重量级的人物忽然来到现场，那就是盘龙的队长龙宫库洛姆。看到了当下，男孩已经震惊到说不出半句话。库洛姆告诉他自己有看过男孩的职业比赛，男孩听到之后先是开心，立刻又不希望自己的偶像看到这么丢脸的比赛。库洛姆鼓励他不必害怕失败，因为只有在经历失败之后，还能继续坚持战斗的人，才能变得更加强大。陀螺的强大也象征着心灵的强大，如果是他，一定能够变得更强。随后赠送了一颗名为玄冥战甲的陀螺给男孩，并问了他的名字。男孩既感动又兴奋地说出自己的名字，神城世流。随着实力的增长，赞助商纷纷找上世流，但也一一被其拒绝，因为他只会接受来自盘龙的邀请。目前 X 铁塔正在举办职业业余交流赛，业余界里目前最大放异彩的绝对是神城世流选手，到目前为止已经累积超过500胜，但唯有一个人是曾经击败过他的，那就是十三将选手。两人也将在今日再次交手。 3, 2, 1Go shoot！ 面对和自己一样同为防御型的对手，十三认为只要先夺得中心位置，接着拖入持久战就能稳稳取胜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对方竟然直接对白朗峰展开连续攻击。玄冥战甲绽放出深邃的绿色能量，一只富有坚硬外壳的战龟出现于此，利用放射状的八枚刃与紧咬竞技场的轴心，能够一点一点削弱对方的持久力。最终神城世流与回转胜利复仇成功，十三也感受到世流的成长，举起他的手，承认了他的胜利。各位，影片插播一下，现在本频道正在举办一个小活动，只要扫描画面上的 QR code 或是点击置顶留言的连结下载《圣斗士星矢正义传说》，并且成功登录，截图私讯给我，我将免费为你制作一张专属的对战通行证卡图。版面方面原则上会是下方的两种类型，如果是自己已经设计好图案但不知道卡图大小的，我也可以帮忙制作出来。并且我们现在还跟一位中文圈的陀螺会师达成合作，大佬特别提供了一张超帅的飞让观众选择。想获得专属通行证卡图，就赶紧下载登录游戏吧。一天早晨，世流被手机的通知铃声给吵醒，一则简讯让他惊讶的叫出声来，原来是来自盘龙队的陆队邀请。一直以来他的目标终于达成，这使他流下了感动的泪水，嘴里只是不停的说着太好了。世流抱着愉悦的心情来到指定地点，迎接他的却不是他熟悉的库洛姆。在这里，库洛姆告诉他能和十三对战其实是自己在背后安排的，随即又拿出一个奇怪的面具。世流看到此状完全不知道是怎么一回事，库洛姆则表示说，虽然他跟 X 还有很远的距离，但如果世流就是他在寻找的那个人的话，他希望世流能够尽快回应他的期待。世流原先还一头雾水，直到他看到了散落一地黑须艾克斯与假面 X 的照片后，这一切似乎都有了答案。库洛姆为他戴上面具，并要他从今以后舍弃神城世流这个名字，从今天起他就是假面 Z 了。随后将苍龙暴刃交给了他，接着冷冷的要他成为假面 X。 一直到此时此刻，世流才真正了解到
原来库洛姆想要的并不是自己，同时更体会到了艾克斯离开盘龙对库洛姆造成的伤害。一想到艾克斯的所作所为，他的情绪变得无比高涨。为了库洛姆，为了成为假面 X， 不管是什么事，他都愿意做。神称世流在此已经死去。下面 Z 站在 X 铁塔的顶端，回忆着过去的种种。Z 来到了库洛姆的休息室，库洛姆问了推门而入的人是谁，来者回答是假面 Z。奇怪的是，库洛姆竟然反问假面 Z 是谁，并且说出了世流这个名字。被偶像搞到懵逼的 Z 慌张的表示自己不是世流，而是假面 Z。听后，库洛姆告诉他，他的角色扮演已经可以结束了。他对于自己先前的想法感到愚蠢，因为 X 就只会存在于他的心里，外人根本不可能理解 X。假面 Z 站在塔顶，暗自质问着黑须艾克斯：“真的理解库洛姆的心情吗？”并激动地说了自己才是最值得存在于盘龙的人，同时决心一定要彻底击溃黑须艾克斯。那么就要面结束，喜欢可以把这个分享附上点订阅 APP 粉丝团，也绝对支持中国。那我是白头，各位喜欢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